这条鱼我们就不下湖了，刚好到了饭点，我们就直接起锅烧油，走，跟着小伟哥有吃有喝。OK， 兄弟们，特色铁锅剁椒焖鱼头已制作完成了。要想钓多，跟着小伟哥，只要钓到鱼，立马就下锅。兄弟们，我们今天又找了个新地方啊！来的时候看到华街上面已经有很多钓友在下竿了。今天我们想到这边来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钓条鱼，跟大家一起分享美食，交流钓技。走，我们去想个钓位。稍微来晚一点，那个华街已经没位置，但是回湾也有几个钓友，我们跟他挨着一起，看在这边能不能钓到鱼啊？这个水比较浅，所以我们还是要搭个钓台。今天我们饵料还是钓完了，特务连2袋。前期我们抽窝子都多开一点，直接开个5杯，5杯饵料，我们加个4杯水。加完水之后，快速小拌。杆子我们今天继续用猛攻的干酱7米2的，线组用的是6+4，5号新关东，浮标吃线6克。刚刚问一下旁边钓友，现在目前也没口，所以前期抽窝子还是非常关键啊。饵料捏大点，捏个2、3下就可以。先从1节竿开始抽，如果没口再往下找。来抛出希望第一竿。今天选的这个地方它是不走水的，所以我们还是一样前期浮标到位，抽。兄弟们，在这抽了2包饵料，一口都不见，没口我们就往深处找。我们刚刚从1节半，现在直接拉到2节，看看深处有没有奇迹出现啊！搞到了，哇！这应该是花鲢，下去漂接着了，没动，直接一下黑了，哇，5目啊，兄弟们，应该是个花鲢。趁这个鱼没发力，赶紧往旁边牵，来，兄弟们，中午的菜来了啊！哇，发力了，哇，这个干酱腰力还是不错的啊，兄弟们，哇，还是花鲢钓得过瘾的，潜水艇呢，又发力了，再来顶一把，好让朋友抄一下。OK， 上岸了，兄弟们！2024年的第1位花鲢，吃的是个正嘴，兄弟们不容易呀！我们上午坚持了几个小时，一直没什么口，后来我们调到2节，终于见了个大海漂啊！上去的时候感觉没什么希望，但是我们坚持下来，终于有收获啊！这条鱼我们就不下湖了，刚好到了饭点，我们就直接起锅烧油，走，给它安排了。上午这么多钓友还在饿肚子，刚好这个时候已经到饭点。我们杀之前称一下这个鱼到底有多重啊？已经去皮了，反正要杀的，所以直接给它挂上去。看有多重？16斤，差不多有10几个人，这个鱼应该够吃的，抓紧时间把它弄出来。你是否会想起曾经解不开的那道题？是我们留恋在宿命里，犹豫着忘却，或是珍惜。鱼头之大，这估计一锅都炖不下啊！我们来给它几个刀，今天给它做个剁椒鱼头。花鲢的头做剁椒鱼头是最好吃的，所以我们只要鱼头，再把这个鱼头解个花刀。因为这个鱼有点大，鱼又厚，结果花刀的话它容易入味，而且容易熟。花刀尽量打深一点啊。这鱼的脊骨这里也是一样，给它改上几个花刀。鱼头刀切好了，我们现在给它腌制一下，放点食盐，增加底味，再来点蚝油，鸡精来点，再来淋一点蒸鱼豉油。调料给一肉，我们来给这个鱼头按摩，这样更容易入味。这个瓶装剁椒有点咸，我们还是倒出来给它清洗一下。再来一瓶这个青辣椒，也是一样，给它倒出来清洗一下。剁椒鱼头最关键的就是剁椒，我们那个鱼头放旁边腌着，现在熬剁椒啊。锅热倒油，油热下生姜末、洋葱末，洋葱末、生姜末水分熬干，我们下大蒜末，大蒜末的水分熬干，我们放剁椒，剁椒熬香，我们下点干豆豉，再来一点青红花椒，撒点性感的小芝麻，最后调味给鸡精、白糖。锅热倒油，开始铺底料，洋葱丝、青椒圈，再来放提前腌好的鱼头，铺上提前熬好的剁椒。剁椒不好，加入82年的啤酒1罐。这个鱼头太大了，这个锅盖都盖不严实。我们想了个办法，把高压锅压在上面，这样密封性好，那个焖起来的速度就快一点。鱼头焖的差不多半个小时，我们来看熟了没有啊？用筷子轻轻插一下，
如果非常轻松插进去就熟了。出锅前给它来点陈醋，这样吃起来就没有腥味。再来一把灵魂的枸杞，撒上性感的小葱花，最后给鱼头冲上热油。OK， 兄弟们，特色铁锅剁椒焖鱼头已制作完成了啊！我们现在去钓友吃饭，开饭了，兄弟们，快，起来，吃饭再钓。那边钓友没吃饭的赶紧过来一起吃，快！这个米饭也熟了啊！上饭，什么？大家喝饮料啊！尝一下这个特色鱼头的味道。这个鱼新鲜的，这个鱼刚出河啊！来，我们准备，来杯，跟着小伟哥有吃有喝。这个鱼头不上岸，这么多钓友都饿肚子，我们抓紧时间吃，看看下午还能不能钓到啊！初次遇到小伟哥，这钓鱼是关键啊，美食也更加美味，比餐馆大厨还牛逼啊！小伟哥今天做了个剁椒鱼头啊，跟我上次在湖南旅游的时候吃那个剁椒鱼头味道特别像。这个味道特别好，特别下饭，这个汤汁也特别下饭。今天比较到位啊！河边钓鱼河边做，小哥的手艺真不错，味道一级棒。落了去鱼头去碗的没搞，包过了瘾了。你下次第二个我再做你吃。大龟半个月的跟着你光头喂。虽然大龟你这长了不少肉，我看你。都是肉长了喂，回去要睡了。鱼头已经入味了，这个量是刚刚好，一点浪费都没有。我们去抓紧时间吃。饭吃完了，我们再接着继续抽。走你！收竿了，兄弟们！吃完中饭之后下来又抽2把饵料，这会儿天也快黑下来了，好像要下雨了。今天探钓新地方，花莲也钓到了，美食也分享了，那我们就提前收竿回家，明天去其他地方探钓。今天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